我们来参观联邦 N10单位，这是开放式的厨房，有一个3合1的阳台。单位位于高层，可以看到很开扬的风景。双人床在阁楼，空间倍增。门口有一个鞋柜，很贴心。开放式的厨房配备了法国的电磁炉、蒸炉。记得订阅、分享、留言，告诉我你的想法。拜拜。